大家好，欢迎来到 A 先生财经。今天我们来聊两只最近几年非常热门的高现金流 ETF：QQQI 和 SPYI。如果你打开基金页面，会看到一个非常诱人的数字：QQQI 年化分配率大约在14%左右，SPYI 大约在12%左右，而且每个月发钱。看到这里，很多投资人的第一反应可能是：等一下，现在银行存款才几个百分点，美国国债也就几个百分点，这两只 ETF 居然一年能发12%到14%。那我是不是只要买100万美元，每年就能拿12万到14万美元？甚至有人会想，既然每个月都有这么高的分红，那股票跌一点又有什么关系？如果你也是这么想的，那么今天这期视频非常重要，因为 QQQI 和 SPYI 最大的投资陷阱并不是它们不好，恰恰相反，它们是设计的相当有意思的 ETF。真正的问题是，很多人根本没有理解他们在做什么。今天我们就把 QQQI 和 SPYI 彻底拆开来看，他们是谁发行的？钱是怎么赚出来的？为什么能够每个月派发这么高的现金？牛市横盘和熊市分别会发生什么？过去表现到底怎么样？什么人适合，什么人不适合？特别是现在美国股指处于历史高位，附近我们应该一次性买进去，还是慢慢建仓？好，我们开始。第一部分 ，QQQI 和 SPYI 到底是什么？首先把最基本的问题讲清楚。QQQI 的全名是 NEOS Nasdaq 100 High Income ETF。简单来说，它主要围绕纳斯达克100指数建立股票和期权策略，而 SPYI 叫做 NEOS SP 500 High Income ETF。它的核心则是美国标普500，所以大家可以用一句最简单的话来记 ：QQQI 大方向是纳斯达克100，SPYI 大方向是标普500。但是千万不要因此认为 QQQ 就是高分红版 QQQ，SPY 就是高分红版 SPY， 它们和 QQQ、SPY 之间有一个非常关键的区别——期权。QQQ 和 SPY 主要靠股票上涨和企业盈利，而 QQQI 和 SPY 除了持有股票资产之外，还会不断利用指数期权制造现金流。这就是他们能够进行高比例月度分配的核心。第二部分，谁建立了这两只 ETF？QQK 和 SPYI 来自一家叫 NEOS Investment Management 的资产管理公司。这家公司专门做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方向——期权收益型 ETF。也就是说，它并不是简单地把几百只股票装到一个篮子里面，然后就放在那里不动。NEOS 更加关注怎样利用指数期权把股票市场的一部分波动转化成投资人的现金收入。而到了2026年，又发生了一件值得关注的事情，高盛已经宣布协议收购 NEOS。所以从行业角度来看，这也说明一个趋势：期权收益型 ETF 已经从一个相对小众的策略，逐渐进入大型资产管理公司的视野。为什么？因为越来越多投资人并不只是问我的资产10年以后能涨多少，他们还会问另外一个问题：我的资产今天每个月能产生多少现金？而 QQK 和 SPYI 就是为了第二个问题而设计的。第三部分，他们到底怎么赚钱？接下来是整期视频最重要的地方，我们先不用复杂的金融术语。假设你有一篮子价值10万美元的股票，正常情况下，股票涨10%，你大概赚10%；股票跌10%，你大概亏10%。非常简单，但是现在我们加上一笔交易，你告诉市场上的另外一个投资人，如果未来1个月市场涨到某一个价格以上，你可以按照约定价格从我这里获得相应的上涨收益。对方为了得到这个权利，会先给你一笔钱，这笔钱就叫 Option Premium 期权权利金。这就像什么？有一点像你拥有一套房子，房价未来可能上涨，但是你现在先把其中一部分未来收益权租给别人，对方每个月给你交一笔租金，这笔租金就是 QQQI 和 SPYI 现金流的重要来源。所以这两只 ETF 的收益来源大致可以拆成：第一，股票本身的股息；第二，股票价格上涨；第三，卖出期权收到的权利金；第四，期权交易产生的资本利得，然后基金再把其中相当一部分现金通过月度分配的方式发给投资人。这就是为什么他们的分配率可以远远高于普通 S&P 500 ETF。第四部分，为什么 QQQI 通常分得更多？这里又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为什么 QQQI 的分配率经常比 SPYI 高？原因其实只有2个字：波动。QQQI 对应的是 Nasdaq 100，里面是什么公司 ？Nvidia、Microsoft、Apple、Amazon、Alphabet、Meta、Broadcom 等等。这些公司有什么共同特点？成长性高，市场关注度高，同时波动也比较大。而期权市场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规律，通常情况下，波动率越高，期权越贵，期权越贵，卖出期权以后拿到的 premium 就越多。所以 QQQI 实际上是在做一件事情，把科技股比较高的波动率转化成现金收入，这也是为什么它的分配率可能达到14%左右。而 SPY 对应 S&P 500，它除了科技股，还有金融、医疗、能源、工业消费等等，行业更加分散，波动一般比 Nasdaq 100低，所以它产生的期权收入通常也略低。简单来说 ，QQQI 更高波动，更高现金流，更高风险。SPYI 更分散，现金流略低，风险相对温和。第五部分，12%到14%的分红，真的是股息吗？这里一定要特别提醒大家，如果有人告诉你 QQQI 股息率14%，从严格意义上讲，这种说法是不准确的。为什么？因为你收到的钱并不全部来自企业利润，
里面可能包括股票、股息、期权收入、资本利得，以及一种很重要的东西 return of capital 资本返还。这是什么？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你投入100块钱，基金今年真正产生了8块钱收益，但是基金给你发了12块钱，多出来的部分可能就是资本返还，也就是说其中一部分钱本来就是你投资资产价值的一部分。所以大家一定记住 distribution rate 不等于 investment return， 翻译成最简单的话，分给你多少钱不等于你真正赚了多少钱。这也是为什么我看所有高分红 ETF 第一眼从来不是看分红率，我首先看的是 total return 总回报。如果一只基金每年给你发 15%， 但是净值每年跌 10%， 那 15% 的高分红还有没有那么迷人？恐怕就没有了。所以以后再看到年化分红率 14%， 先不要激动，先问一句总回报是多少。第6部分，第一种市场大牛市。现在我们进入最重要的实战部分，如果股市大涨会怎么样？假设未来一年 Nasdaq 100涨了 2% 了 20%， 如果你单纯持有 QQQ， 理论上你能够比较完整地参加这 25% 的上涨。但是 QQQI 不一样，因为 QQQI 已经卖出了部分 call， 市场涨得越快，这些 call 对基金的限制就越明显，因此 QQQ 虽然也可能大涨，但是通常很难100%复制 Nasdaq 100的上涨。这就是 covered call 策略最大的代价。你今天拿到了现金流，但是放弃了未来一部分上涨空间，这就是金融市场里面最重要的一句话，没有免费的午餐。12%、14%的现金流不是凭空产生的，市场没有突然多送给你一份钱，你实际上是在用一部分未来上涨潜力换今天的现金。所以如果未来再次出现类似某些年份那种超级科技牛市， QQQI 可能赚钱很多，但是 QQQ 可能赚得更多， SPYI 也是一样。在强劲的大牛市里，普通 S&P 500指数 ETF 通常更有优势。第7部分，第二种市场横盘震荡，接下来是 QQQI 和 SPYI 非常喜欢的一种市场。什么市场？不上不下，但是天天波动。比如 SP 500年初是7000点，年底还是7000点附近，中间一会儿跌 5%， 一会儿涨 7%， 然后再跌 6%， 最后又涨回来。如果你只持有普通指数 ETF， 年底一看忙了一整年，指数基本没涨。但是对于卖期权的人来说，这个过程可能非常舒服。为什么？因为波动本身就有价值，只要期权不断到期，基金就可以持续收取 option premium。所以横盘市场，尤其是高波动的横盘市场，往往是这类期权收益 ETF 最有优势的环境。如果未来几年美国股市不是继续每年上涨 20%， 而是进入涨一点跌一点再涨一点，长期震荡上行，那么 QQQI 和 SPYI 这种策略的相对吸引力就会增加。第8部分，第3种市场熊市，现在来到很多投资人最容易误判的地方。有人会说 A 先生，我每年拿 12% 的分红，如果市场跌 10%， 那我不是还有 2% 吗？不是这么算，因为 QQQI 和 SPYI 本质上仍然持有股票风险。Nasdaq 100%时 ，QQQ 里面的股票资产也会受到严重影响。SP 500跌 20%，SPYI 也不可能神奇的站在原地。卖 call 赚来的权利金确实可以起到一定缓冲作用，比如市场跌了 10%， 期权收入帮你抵消一部分，可能让结果好一些。但是缓冲不等于保护，英文叫 downside cushion 而不是 downside protection， 这两句话差别非常大。QQQI 和 SPYI 不是保险，他们没有告诉你市场跌 30%， 我保证只跌 5%， 完全没有。所以一旦出现真正的大熊市，这两只 ETF 照样可能出现明显亏损。第9部分，还有一种行情更加难受， V 型反转。什么叫 V 型反转？市场先暴跌，然后突然暴涨。例如第一阶段 Nasdaq 暴跌 20%，QQQI 跟着跌，然后突然有一天，美联储政策转向 ，AI 股票全面爆发 ，Nasdaq 一个月暴涨 25%， 听起来应该很好，对吧？但问题来了 ，QQQI 在低位已经重新卖出了 call， 市场突然暴涨以后，这些 call 开始限制基金的上涨，于是有可能出现一种很难受的情况，下跌的时候你参加了不少，反弹的时候你却不能100%参加，这就是 covered call 策略非常重要的结构性风险。所以如果你认为高分红 ETF 一定比普通 ETF 安全，这个观念一定要改变，它只是收益结构不同，不等于风险消失。第10部分，历史表现告诉我们什么？从过去有限的实盘历史来看， QQQI 和 SPYI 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共同点，它们相对于非常传统的 buy right， 也就是简单 covered call 策略，表现相当不错。原因之一就是 NEOS 并不是简单粗暴地买股票，然后把上涨全部卖掉，它会更加动态地管理期权，甚至通过买入更高执行价 call， 重新保留一部分市场上行空间。所以从设计角度来说，他们希望做到现金流比较高，同时又不要完全放弃牛市。从过去数据看，这个目标至少到目前为止实现的还不错。但是另外一个事实同样明显，在强劲牛市里 ，QQQI 仍然会落后 Nasdaq 100，SPYI 也会落后 SP 500，这完全符合逻辑。所以请记住，如果你的唯一目标是30年以后资产最大化，那你一定要认真比较，为什么不是直接持有 QQQ、QQQM、SPY 或者 VOO？
但如果你的目标是今天就要从资产里面产生现金流，那 QQQI 和 SPYI 的价值就完全不同了。第11部分，什么人适合？我认为主要有3类投资者。第一类，需要月度现金流的人，比如你希望股票资产不仅仅躺在那里等待升值，还希望每个月产生现金，这种投资人非常值得研究 SPYI 和 QQQI。第二类，认为未来美国股市还会上涨，但是上涨速度可能没有过去那么疯狂的人，比如未来市场不是每年涨20%，而是5%、8%、10%，甚至几年震荡。这种环境里面，期权收入的价值会明显增加。第三类，懂得期权原理，但是不想自己每天管理期权的人，自己卖 covered call 看起来简单，真正操作起来你会遇到 strike price, expiration, roll, volatility, tax 各种问题。很多普通投资人根本不想每天处理这些东西，那就可以交给 ETF 基金经理去做。第12部分，谁不适合？第一种，年轻投资者，还有20-30年的投资周期，完全不需要现金流。如果你的目标只有一个，长期复利增长，那么过早大量使用 covered call 可能牺牲非常宝贵的长期上涨空间。第二种，极度看好 AI 超级牛市的人，如果你认为未来 Nasdaq 还会连续大涨，那么 QQQI 不一定比 QQQ 更合适，因为你实际上主动卖掉了一部分上涨空间。第三种，把 QQQI 和 SPYI 当成债券的人，这一点最危险。QQQI 不是国债， SPYI 也不是 CD， 它们仍然是股票风险资产，所以你不能拿14%分配率和5%美国国债收益率直接比较，两者风险完全不是一个概念。第13部分，现在股指这么高，怎么建仓？现在来到大家最关心的部分，如果今天指数已经处在历史高位附近，还能不能买？我的答案不是能，也不是不能，而是不要一次性重仓，尤其不要因为下个月又要分红了，就突然冲进去。假设一个普通投资人准备最终投入10万美元到 QQQI 和 SPYI 这一类收益型策略，我更喜欢时间加跌幅2条线同时控制，比如第一笔20%，先进入。为什么不是0？因为如果市场继续上涨，你至少已经有仓位。接下来，如果市场从高位回调5%，再投入20%；如果累计回调8%到10%，再投入20%；如果未来出现12%到15%的明显调整，再继续投入，剩下最后20%，也不要永远等待所谓的股灾。如果半年以后市场始终没有出现大跌，就按照时间逐步完成。这样做有什么好处？你不会因为害怕高位永远空仓，同时你也不会因为14%的分配率在历史高位一次性把子弹全部打光。第14部分。QQQI 和 SPYI 哪个应该先买？如果是普通投资者，我会把 SPYI 看成相对核心的位置。为什么？因为它背后是 S&P 500家大型公司，行业分布更加广泛，而 QQQI 更加偏科技和成长，波动更大。所以如果同时配置2只，可以考虑3个简单框架，比较稳健 SPYI 70%，QQQ 30%，比较平衡 SPYI 60%，QQQI 40%。如果更看好科技成长，又愿意承担更大波动，SPYI 40%，QQQI 60%。但是我要特别强调 ，QQQI 比例越高，不代表组合越安全，恰恰相反，你实际上是在增加 Nasdaq 和大型科技股风险，只是同时获得了更高的期权现金流而已。第15部分，千万不要为了抢分红去买，还有一种操作，我非常不建议。很多投资人看到 QQQI 下周除息，马上买进去，心里想，我买1000股。下周不就可以拿几百美元吗？好像凭空捡到钱，实际上不是。ETF 除息以后，理论上基金净值会相应减少分配金额，就像你左口袋里面有100块钱，拿出1块钱放进右口袋，你不能说我今天突然赚了1块钱。所以不要为了抢1个月分红去买高收益 ETF， 真正应该问的是未来1年、3年、5年，这个策略能够创造什么样的 total return。好，最后我们总结一下。QQQI 和 SPYI 到底是什么？它们不是12%到4%的高息存款，也不是永远不会跌的高分红神器。它们真正做的事情是，把一部分未来股票上涨潜力通过期权提前转换成今天的现金流。SPYI 主要依托 SP500，更加分散，适合作为相对核心的股票现金流工具。QQQI 主要依托 Nasdaq 100，科技成长属性更强，期权收入可能更高，但波动和风险也明显更大。在强劲牛市里，他们可能跑输普通指数；在震荡市场，他们可能非常舒服。在熊市，期权收入能够缓冲下跌，但是绝对无法消灭股票风险。而现在指数处在高位附近，最重要的不是问今天到底该不该买，而是问我准备如何建仓。我的核心原则就是不要因为12%、14%的分配率而一次性重仓，先建立小仓位，然后利用时间和市场回调，分批完成。最后，请大家记住今天最重要的一句话 ：QQQI 和 SPYI 卖给你的不是12%或者14%的免费利息，他们卖给你的是一种选择。你愿不愿意牺牲一部分明天的上涨，换取今天每个月可以拿到手的现金流？如果你理解了这句话，
你基本上就真正理解了 QQQI 和 SPYI 投资最重要的，从来不是看到哪个数字最高就冲进去，真正重要的是你知道自己赚的是什么钱，承担的又是什么风险。这里是 A 先生财经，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欢迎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